观众朋友，今日个好无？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虽然讲有人讲台湾算是四季宜春啦哈，但是喺我哋季节交换嘅时节，有啲人还是会感觉到我哋嘅素养脚来啦，冇到野算鸡通。我哋今日有唱到来宾，係有12年嘅一個養生保健嘅一個體驗，用今日來到我哋現場，有同我哋分享講，有個最新嘅一個養生嘅方法，我哋馬上歡迎今日呢用今日先生來到我哋現場，先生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來自屏東，我本身係閩南嘅楊啟明，各位歡喜來也想錄製你哋客家電視台嘅你哋節目。今日先生好，頭先講係閩南人，係，其實嗰間唔算是話嗰人強嘅嗬，但是你係咪客話講嘅暗號？我常常我按嚟講啦嗬，按人強嘅聲音咧，然後客話講嘅暗號啊，我講萬世係咪阿婆要同阿婆強下成法啊？同阿公阿媽帶睇，闽南人我講阿媽啦，嗬，其他嘅我哋譬如講其他嘅六隊嘅地方都講阿婆嗬，但是闽南人一聽講阿媽，你哋又係闽南人，嗰時萬世係咪同嘅阿媽強下成法啦，強下講客話？安尼從漢世時節，阿公阿媽帶人時，其實真是就是講客家話，安尼唔係講方言，真是都會接受慢慢嚟讀書，那要學國語安尼。咁問題對你來講嘅話，因為而家算按人強人來講嘅話，以前嘅闽南嘅成分，算是我哋客莊嘅成分。有印象幾深啊？冇見到，譬如我即個喺度讀書啦、工作以後，比較過發現即個人嘅以前嘅成分客家仲有按啲所謂嘅其實從前安尼一般來講就是公園過節，因為安尼漢世時就當然啦，食的東西就較冇按富足啦，安尼可能就會公園過節。公園時節就大家人歸來有豬有魚有肉安尼，真是嘛相同安尼漢世時節嘛係，佢希望有過年，嘛有紅包嘛，然後過老年係安尼，幾可能怎麼老年？其實安尼漢世過年的一種熱鬧的一種情景，真是比亞下更老年。以前的過年各有氣氛啊，真是各有氣氛。闽南話有啲一人家，錯。好，等於講一人家嘅時節都真是都。接應一個表過人的一種氣氛地位嘅，錯，嗰時節的話，唔知講我感覺到講，其實喺客家中生活除咗講佢有人過人的氣氛以外，有佢特別的一啲客人的風尚喎，睇闽南嘅話。是闽南然後就過年之後就接門嚟行嘅元宵節，元宵節安尼以前嘛會有安尼就會相同會有。遊莊，會有安尼個多團體嘛，咩好團體啊，乜個團體，嘛會有遊莊。安尼漢世時就個希望安尼鬧鬧熱熱安尼，鄉下遊莊啊，鄉下安尼。因為阿婆卡就是安尼，遊莊就是莊康，安尼就在近個板條街上，就專門鬧熱嘅地方。安尼漢世時就個希望元宵節就大家去鬧熱安尼。那嗰時節，如果想到講喺正月15嘅時節，如果去闽南看遊莊，因為嗰時節太陽曬子啊，真是如果睇狀況嚟撈嚟撈去，咁一部分可能歸到今日嘅節目嘅主題啦，因為今日我哋愛教大家嚟講，我哋嘅足療嘅部分，尤其係愛足療愈嘅部分。當初呢，我接觸到一種嘅一種足療嘅一個方法。因為我24歲我有一種個陽春嘅查甫，我安尼。踝關節啊上有閉血，骨頭有閉血，以下嘅後生唔會更加光榮嘅，就會恢復這麼嚴嘛。路都低啦，冇多路。我其實都冇多嘗試些我秘密，就是痛嘅冇辦法睡。那以下嘅去中醫啦、針灸推拿，其實他把眼睛盲前去都有卡，就開始就中醫嚟。然後。一樣嘅呼吸嘛相同啊，電療啊、紅外線，我後來我自家都有買電療機嘅，剛剛講真是唔係使用時間，真是有止痛有緩和，但是冇叫又要痛起來，你就從人骨頭從佢骨頭老人家嘅口上就安尼，就真是安尼痛嘅東西，佢唔隔散，係嘛影響也睡眠。就變成說冇辦法好好睡眠安尼，後來我哋感覺講
看医生看到呢，不如我自己了解自家身体的状况，来了解咧伤痛，怎么会痛安尼程度安尼，所以讲。我迄个就有接触讲一些，譬如讲推拿整复的课程，譬如讲瑜伽的课程，譬如说一些养生保健，泡脚足浴的课程。那其实骨头只要有对身体有帮助的课程，伊项人拢有去接触，拢有去学习安尼。我们就伫咧学习的当中，你就会发现讲，慢慢的，人身体，人身体可能就有一些变化。所以说我经常同人讲。骨头人的伤痛也偏痛，唔会从人本身的血液循环开始，可以血液循环会改变，唔免讲以下简单的，你可以靠一些的习惯，譬如讲，通常人讲，你的习惯，对人身体有帮助的习惯，其实蛮不只讲的经济行爱泡脚，经济行爱讲爱来拉筋样样的，泡脚跟拉筋很爱去讲，嘞，算是年来很深的一个体验，很深的一个体验。除非讲，挨的酸痛，痛的频率、痛的强度，也就慢慢的有降低，慢慢的有降低。所以讲，就会同人分享讲，挨的习惯，就可以试看呢。但是你总得讲的1年2年就可以改变，这是不可能的。但是你还有维持1年到2年，安尼的时间，唔要感觉讲，唔可能明行的痛几啊摆，迄个可能讲2-3年啊痛1摆，过来可能就变成1礼拜啊痛1摆，那种方式让人就感觉讲，人身体真是慢慢有，因为人常常讲啊，人咧伤一些伤痛，造成的。唔会讲完全伊迄会完全唔会痛，伊是无可能的啦。因为人讲安尼输送安尼身体的组织，安尼的关节可能就底部就有疏松的。你到后面，你的组织你可以疏松之后，你只要后面变成说是，譬如讲你从刚讲的嘛，天气变化，也系讲唔是都咧人的，那就会影响到人循环的东西的时间，就会痛起来。就会同意了，安尼就会分享安尼的习惯，一些方式，用也条正在同样的伤痛，对我们就是协助他们。因为你给时间，因为要了解自己会痛嘛，有一学推拿整复，对，一种规专业的一种训练，其实我想要学推拿整复这件事情。其实。之前就从把前一本人推嘛，从一本人推，所以讲推到后边我自己嘛有去研究，譬如讲穴道，譬如讲经络，所以，但是我自己伊看书，自己翻书，跟唔去学习，那就两回事。懂不错。一般一下时我看安尼，我学推拿课程拢3万几，一天唔听堂一下时间堂拢几啊万元，拢几啊万元有一年我就。伫安尼网络上看到，有一个安尼台湾推拿总务协会，咧铺文，以下的报名费就1000元，奇怪，有可能很少，嘿，对我就喊打电话去问讲人真是1000元，讲对，而且唔是先转账，就多时间去报名时间，就交钱，就交1000元了嘞。我就刚刚讲，1000元呢，咁我去谈款呢蛮好嘛，我就按你想法，结果我去报，就真实就数报名费1000元，伊提这课就按同人讲法规，已经像安尼来讲是落杯，其实嗰度推拿馆底部的师傅，连嗰度法拢讲唔错嘅，安尼自家有了解的法规之后，嗰度法还做唔得讲，因为这个就是。法规去按了下，我们不能宣称疗效，不能够有一些侵入性治疗之类的。所以讲呢，是落本能看到嗰度刚刚够有效的方式，但是对人来讲，你弄有些是不行的，国民险国民险呢是不合法的，人讲它不合法呢就错个人，因为法规就写很明显嘛。法规接下来就介绍讲，人接下来是节课，1000元是节课，第一节课就讲颈椎，你解剖对你的
颈椎有几节啊，比如讲颈椎有哪些肌肉层，然后有哪些穴道啊，其实也就是同介绍嘿，接下来哦又有运用的书籍，一本那个解剖学，解剖的书籍，然后一本经络的书籍，啊，也就希望这家去卖，去规个套，嘿，哎讲。但迄个真是哪上嘅程度安尼课程，因为一般从老板来讲啊，老板来讲，骨度安尼啲嘛，老板一般咧，我一条师傅，他们拢同讲咧，无按专业，无按专业，像但是实际上嘅训练就真是，某个肌肉就会劈起来，穴道是咱就会劈起来，啊对东西安尼拢要记起来，你就安尼咧，个基本嘅东西，我就刚刚讲哦。佢刚下去松口啊，松的我就刚刚讲，我可以在那边再深造，对，再深造啊，就引流一些做牙助教，啊，后来就变成牙指导老师，嘛做牙理监事安尼，所以我是伊单位，之前在那边六七年。可是伊开始真正咧，伊要了解自家身体，嗰度是算安尼，算是嗰基础的推拿整复嘅过程啊，但是冇想到后来路睇下边学出自家嘅兴趣了，变成伊的理监事。对。可是对自家嘅伊的上通开始，我哋呢革命先生伊话慢慢去了解到自家嘅身体，同时嘛了解到，我用去把自家嘅身体改善的嗰好。休息下哦，下段节目我哋咪嗰度个精彩故事哦。欢迎过来，福起来嘅。上个节目，我哋来自屏东嘅杨建明先生来到嚟现场，同我分享讲，当初做乜个可以学习我哋呢肩负推拿一件事情。但是呢，其实我哋呢建明先生，依然有伊哋运动指导人嘅证照。我哋马上就问我哋先生讲，当初做乜去考下证照？当初做乜去考下证照呢？因为我之前一开始有学到的原本推拿整部的执照之后，我就是上去讲伊个养生保健的课程，会教员讲一些经络、一些穴道，还有养生保健。然后后来就有一个应该系安尼的卫生所的，卫生所的一个大姐同我讲的，唔可以去拿你的运动的证照，他假使有咧证照。接下来人家从松口，拿钟点费的话有政府的经费，就都安尼同来讲，我谈到讲安尼嘛唔会差哦，因为我之前本身对咧运动啊，嘛做个多运动伤害啦，所以讲如何结合也得运动啊，搞太教类运动啊，刚刚有拿咧证照嘛唔会差。因为这么我问下问题，讲因为刚刚嗰度有健身房嘛，可是嗰度教练除了以啲教练的指令以外，其实有的人会建议讲，可以考一下那个运动指导员的证照，因为一方面可以至少可以讲，了解讲样的去教人正确的去安全的去运动。佢从要考下证照，我几难。像安尼后生人来考的证照就较简单啦，因为安尼有学术科嘛，学科部分安尼就真是，我各个科去看书，嘛看伊考古题，像安尼后生人来看一条题目，当然就较简单啦。但是对我本身我没读的医学科系人来讲，也是蛮吃力的所以讲我准备时间就过长可能几啊年前我就开始会读一条题库，去了解。你读题库真是唔係講配答案咯，我真是去了解講譬如講安尼來換算安尼呢卡路里，安尼營養學卡路里，你澱粉、蛋白質、礦物質一樣的安樣來算，真是我去查安樣來算，哪有辦法講你考試時間，因為他被考試的一個數字會同改變，譬如講男性荷爾蒙有可能變成女性荷爾蒙，所以講你改變時間，你答案就冇相同，所以講我去讀嘅時間，我就唔會死背，我就唔會死背啲考古題，我就真係去查你啲資料，所以講咧，對於我哋後生嚟講，讀起來真是嘛係有一些辛苦，因為我哋本身就唔係醫學科系嘛，對年紀較大人嚟講，真是就較辛苦啦。
可能准备的时间还够长啦哈。同时，我哋现在嘛讲了讲，你这个冇细派答案，因为有到题目係個研發的。咁伊有術科沒？係，以術科來講，安尼那個體育署的那個運動體適能吼，伊就有專門的，譬如講安尼有學生的體適能檢測，啊有成年人的體適能檢測，也有銀髮族的成年人檢測，安尼每個系統的安尼體適能檢測攏無相同，啊每一項攏會學起來，係，由於安尼出去落杯，有可能去學高空，有可能去沙期，有可能去工作的職場，係安尼做安尼體適能檢測，所以講每一項都會學起來，然後呢，驗身體評估。係驗 BNI 用嘅算，係驗你腰圍用嘅量，一條東西基本上都係最簡單嘅。哦，嗰只是係一個專業嘅一個證照。咁而家證照本身有分，譬如講初級、中級、高級安尼分冇？一下就會初級跟初級跟中級。目前冇高級，最高嘅就係中級，最高就中級。嗰時一定要先考個初級，然後可以去考中級，還是可以講啊初級唔考啊，可以直接去考中級？係本身係讀體育科學，對體育系的，也係講你本身是運動科學系的，你係相關科系，你就可以直接考中級。哦，嗰種有相關的，你哋畢業嘅資歷的話，都可以直接去報考嘅中級。但是一般人的話，你這個冇相關的話，如果對初級開始。咁你即個經驗咯，咁係咪對初級開始會個建議我哋觀眾朋友安尼？係初級就可以去先去上，因為初級伊就會本較了解講，較簡單嘅，一定係透過嘅體適能檢測，啊後尾就唔會有帶嘅團體嘅一個時間嘅，啊到中級嘅時間，伊有考慮過重要嘅運動處方。哦，運動處方，運動處方一般嚟講就會講嘅。特殊例子，譬如講，經營行業有中風嘅，經營行業有身體有狀況嘅人，政府會馬係希望講一條人可以運動，所以嘛政府會推動這個證照，就是希望說，你就算你有偏痛有酸痛的人，伊嘛可以借由很專業、很有知識的，在一個安全。以要做嘅情況之下，一個來運動，讓人身體慢慢的問題唔好再惡化安尼，一個方向。咁一般來講嘅話，我哋見咩考上一個證照為後啊，我哋一般來講可以用喺睇乜嘅工作上面咯。像一般見大家研究點嘛，長照最多，長照據點各度地方都有長照據點嘛，所以講安尼有安尼政府嘅證照，也嘛係希望有請到有安尼符合安尼資格的老師，安尼有安尼資格的老師，安尼嘛去上安尼的課程，讓長輩比較對適合，也又喜歡這樣子。因為我最起碼係提供，其實喺長照嘅服務裏邊有一啲嘅賦能師。對。但係如果人家有一啲安尼嘅執照，至少係政府認定嘅一啲指令，你講也做一件工作嘅人，唔係講隨便人去做，而係有啲啊考過一啲證照以後，有一啲相關嘅知識，然後可以做一部分嘅一啲工作。因為倡議就有規定哦，唔可以用到長照啊，你要拿到對體育署嘅中級，那有辦法，讓你可以去長照嘅單位安尼。咁從唔知頭到一開始都講，後來你就發現到講，泡腳，我哋講足浴一件事情，足浴一件事情，對後來你家位，因為你其實係我哋講腳踝嗰種受傷嘛，對人嘅腳踝受傷以後，也會疼痛嘅嗰種次數少很多。咁其實我一開始要接觸到足浴也會2個禮拜咯。係，因為我嘛係是嗰度課程嘅學習地方，我嘛有，因為從我哋之前已經上過嘅。安尼先生嘛有講，嗰度狀況之下，可以先泡腳。用泡腳。先泡腳，先可以泡腳，用人哋循環好嘢時，其實嗰度狀況就可以較穩定安尼。所以我因聽到講，泡腳，我就以下就試看咧，我就歸去，自家就先用一般咧，溫熱水安尼開始泡。後來慢慢接觸講，有啲人會用草藥。我用草藥。後來呢，我又加上講，我見埋要學安尼
在松柏台风线上来跟对象前辈来的时间，俺嘛有在他的那个团体里面，俺嘛听们也好抽用。啊，处于安尼情况之上，俺就有用一下讲的艾草。大风草，也对，拢俺平常过长期用的那些草药，因为安尼用这些草药情况之下，俺就感觉讲体方面较有米息嘛，嘿，较有米息，感觉都几好嘿，几上嘿，较上，体点是较上，啊，天一点讲，以草药也有帮助的方式啦，吼，嘛有帮助的方式，以下台风老师嘛同我讲，带条草药，适合来泡脚，适合来泡脚，啊，俺就开始去上啊。我去甲泡，我用的变成讲，他家人向下泡，我就会想啊，因为去甲一个人泡脚，跟我单按多人泡脚，係無相同嘅。我一下就開始想，我就可以，像我見上課的方式，就會繞一個圓圈咧，是的人就圍一個圈安尼，然後圍一個圈，我就開始先倒冷水先倒上去，一個人可能是半瓢的冷水安尼，迄個讓稍微。草藥水呢，慢慢的一粒加，我就會輸先冰下去，對，我輸冇落到藥腳絕對唔會落到嘛，我會輸先冰下去，咪咧弄先冰下去，確定講你啲水溫，我一開始裝批嚟講，我弄不然泡較穩一些，所以弄講冇拉少，但是這種東西就是就是慢慢的加，慢慢的加，所以講你安尼從講我做乜我會推你泡腳，唔係講泡澡，因為有的老人家就有三高啊，有那个有一些身体的影响，但是你泡脚，以理性创这么样就较安全。你用这个方式，慢慢的用人脚面面较温烧，也安尼循环，脚带上的循环就会慢慢越来越好，而就会间接影响到身体的其他的部分了呢。因为好近家啊，等咧小家庭来讲啊，譬如嗰多人咧，我哋講浴堂嘅地方已經都冇啊，等咧澡堂嘅啦，澡缸啊，嗰種泡澡一件事情，其實對幾多家庭來講嘅話，其實冇辦法做到。但是泡腳一件事情，其實相對係好簡單嘅。嗰種我哋想我哋見面時，我都同人講一下講，個泡腳，啲一樣嘅泡，一樣嘅面盤嘅冇都相同嘅，冇都講，啲頭要講，我哋咪要講我哋嘅藥草，嗬，一樣嘅藥草有樣嘅一種，譬如講好建議樣嘅儀器用樣嘅藥草，一部分我哋想我哋見面時同人講一下，譬如講我哋一般來講嘅話，用嘅一種腳盤嘅，冇得講嘅面盤嘅，一樣嘅呀，一樣嘅選擇啊。其實安尼，因為安尼行嘅先倒冷水，再慢慢的先倒冷水，唔再慢慢的調小水。所以講唔用一般嘅塑膠就做得咧，因為溫度冇幾高，而溫度唔可以腳可以下嘅溫度頂多就40度上下安尼。咁我浸到奶啊？一般來講，喺膝蓋嚟泡啊，唔是浸到骨層，浸到腳踝下一些先弄做得。下一些些，還是上一些的？對，腳踝就做得咧。腳踝都做得。腳踝就做得，唔是講泡了幾個小腿，唔是哦。重點是講讓腳帶，讓腳帶上一天之內都水嘛，慢慢的加，可能就加到腳踝。一般從喺上課時間，因為下擺有啲位地方20年、30年。冇辦法講，每個人係就會煮咁樣多水啊，冇辦法所以講咧，我會推薦講，你就慢慢地加，會幫你泡到你嘅腳踝咧。泡到腳踝。咁泡一久呢？我一下建議你從我帶課，我差唔多泡15分鐘。泡15分鐘都好。15分鐘就好。因為人咪講你有啲人可能有一些三高嘅影響，你就等於講。從經驗推廣時就會講嘅你平常洗身時間，七加小卡洗身時間，居家的時間，你就可以講洗身時間，你就先乾腳，去浸5分鐘，仲慢慢的加小水，慢慢加5分鐘之後，你再慢慢的讓腳下洗身安尼，唔洗身時間嘛可以順便泡腳。我呢方式就會講嘅，另外煮一盆，另外煮一盆那草藥嘅水，那唔可以煮沸之後，煮滾之後，你藥草那調下去，藥草那調下嘅時間，你就會米稀就這麼沖，你就艾草，你就艾草而已。嗰時候其實都等於講泡腳嗰時嘛，可以去同時要加無同樣嘅藥草嘅一種水。
嗰時其實無同樣嘅藥草也會伊啲功效嘛，無同樣。下一節目，我哋請下哋呢幾位先生就能講清楚。休息下喎，我哋馬上過來。翻返過來，福起來嘅，上節目來自屏東嘅楊凱明先生來到我哋現場，同我哋分享講，泡腳嘅一啲方法，同時一啲泡腳嘅一啲程度，讓到我哋嘅腳踝都可以嘅。一部分頭頭有講到講，其實我哋泡腳嘅時節，還可以加入一些藥草水，係哪種藥草水啊？一般來講，就我較常用嘅就艾草跟大鳳草，因為大鳳草係最主要嘅兩種嘛。算米絲上蠻好皮，艾草嘅有米絲跟大鳳草米絲都得。艾草啊，一般來講就通經活絡嘛，大鳳草就是祛風邪。你就大鳳先生就推薦這兩種。那一般來講，下班我也會用臭川芎。伊米絲就蠻好皮哦，唔係講假使講唔係即家是藥桶啊吼，就。臭川芎就較唔適合，因為米絲就較粗，但是也對你安尼嘅循環啊、經過是佢唔會差，所以講唔係建議是比較寬廣嘅地方啊吼，臭川芎是做得。咁有地方人講，譬如講，人哋做起碼有地方冇得用個乜嘅葉葉啦，嚇冇得用嗰種大鳳草嘅時陣，而能夠做起會用薑片。嘛做得，嘛做得。都等於講人哋向下邊一批就煮滾，佢煮滾以後係邊一隻夾邊係咪？係講夾邊。咁頭頭有冇有講到講，人哋泡15分鐘都可以嘅嘛？係，安尼一般來講，像安尼一般家庭就會12分嘅安尼天高嘅，12分安尼天高嘅，12分天高，挑安尼一細包嘅艾草嘅量，就喇叭嘅。安尼喇叭嘅。係，就介煮滾之後讓伊滾5分鐘，規個米絲。規個廚房攏係咧艾草米絲嘅，安尼煮滾拿藥桶湯，就可以慢慢嚟搖，慢慢搖咧艾草嘅水。另外一方面，伊隔壁咧水蒸氣，艾草水蒸氣就沾滿上。一方面可以讓安尼咧心情較放鬆嘛，另外一方面安尼嘛可以借由咧腳氣嘅泡腳，接受這個水蒸氣，讓我們規個身體嘅。嘛較可以放鬆，對循環嘛較好。我再釐清一下哈，等於如果因為10分鐘嘅時間，15分鐘嘅時間，有時候我哋溫度嘅狀態，幾時間都在哪？慢慢嚟搖。慢慢嚟搖過去。等於如果要15分鐘以內保持到我哋溫度差不多的40度啊那一種時間。我剛才真是我表示講，我哋比如講我哋身體個酸軟嘅部分啦，冇得講，等於我哋為身體嘅血管嘅循環，我變得個好。咁一般來講嘅話，一嚿泡100啊，米米都可以泡，米都可以泡，可以嘅話都米泡最好啦。米米做衛生嘛，如果講米米做衛生，所以米米都可以泡，那就變成一個習慣啦。變成一個習慣。可是你這個安尼開始實行以後，你真是因為腳踝嘅疼痛少幾多？少這麼多，跟老實講就較唔會痛。真是較唔會痛誒，對，從人嘅腳上因為可能有安尼一啲算是治療以後，伊也會我哋講復健啦，唔算治療，然後一種復健嘅方法以後，伊真是也會疼痛嘅感覺都個少。我哋講唔知個後來有睇我哋嘅關懷據點有上課嘛？咁對一般來講話，睇關懷據點即個課程內容係乜嘅？像課程內容啊，我一般來講，因為我本身係個運動嘅指導員嘛，所以同運動較有就會分享較多。一般來講，安尼弄啲是安尼關懷據點老人家，伊個裝批啦，伊個裝批就舌頭嘅問題啦，跟腰骨嘅問題咯，全部都有。係基本上都有。冇講老人家啦，我哋有時見緊日劇嘅嘛要，坐車叫到起唔康來。所以講，我出去同人講，像安尼舌頭嘅問題咯，唔得咧伸展哦，你咧伸展一天來做。我都會教人講嘅，唔是有卡切卡就可以做嘅動作。譬如講，安尼一般來講，就直腿前彎嘛，直腿前彎就慢慢去感覺講，唔係後背嘅筋體有綁到一種感覺，唔就有綁到筋，那有算有做到，唔係筋體有冇綁到，就係拍做安尼。所以講我會借由一條簡單嘅動作，慢慢嚟教人，配合安尼嘅呼吸吐氣。
一天个高原站满做会多的动作。接下来讲诶，除了咧拉筋伸展之外，安尼咧肌力训练，肌力训练係最簡單嘅就係講嘅哦，安尼平常我有用咧彈力帶啦吼，彈力帶一般嚟講，安尼只要綁到你腳方，安尼就可以做嗰度抬腿，還有安尼臀部肌肉嘅安尼肌力訓練，也就動作攏可以做喺等嚟方。所以講，原本佢實際咧動作時間就把坐輪椅嘅長輩都設計進來了。所以講，既然可以做到做嘅動作，唔就會跟因整做。因為假使講唔見到坐輪椅啊，唔嘛希望講隻腳越來越有力，隻腳越來越有力，唔係有辦法講嘅啊，膝蓋有辦法撐起來。唔係講完全腳都冇力，照顧唔嘅人，拉唔嘅人就過辛苦哦。有啲人嚟講，真是唔係假使講隻體重又較重。規個咁拎起來，真是就真蠻辛苦。所以講，我都會鼓勵一條，總譬如講，安尼咧腳趾甲嘅訓練好。雖然講唔見坐輪椅行路較冇方便，但是嘛是相同嘅訓練，讓安尼腳保持有安尼肌力。頭到今面先生講嘅，唔單止講人要拉伸拉毛路，人嘅肌力訓練一部分。其實嘛，幾重要。幾重要。等於你講我哋上咗年紀以後，吼，有時候我哋講啊，同伊也同嘅同學，就是觀眾我哋坐喺個看電視嘛，吼，做事情嘛，吼。但是坐久嘅人咧循環路唔錯。所以講安尼我常常會同安尼學員講啦，吼，只要唔願意痛，唔攏有機會，吼，坐嘅人變成企起來，企起來行路嘅人就有機會會走起來。因為健最主要就是帶超慢跑，超慢跑嘅嗰度一開始攏只能踏步安尼踏步，慢慢演那個肌力訓練起來，演就會真實會有啲會走起來。咁一部分來講嘅話，係一步一步來，還是講我哋先對脈嘅開始麼？還是講一種什麼東西就可以強下並行咯？並行。因為從先係見高飛開1點鐘嘅課程嘛，1點鐘課程嚟就前面15分鐘，就係安尼咧拉筋，拉筋，後尾15分鐘就安尼咧泡腳，最後尾嘅半點鐘就安尼咧跑步。佢啲譬如講泡腳不用喺中間哦，嗰度泡腳係後尾嘅舒緩運動咧，做乜泡腳係不用喺中間哦？因為我哋會感覺講，我哋前面筋條放鬆了之後，有冇？嘛係讓大家人嘅身體溫暖起來之後，我哋來泡腳。後尾行我由於講我哋水較冇咁滾，有可能咧我去上課時，我哋水冇咁滾，所以我一開始就會先帶伸展，帶伸展差唔多水蠻滾嘅，安尼狀況。泡腳，泡腳喺我哋就會有個簡單嘅動作拍打，跟個簡單嘅動作肌力訓練，用人嘅腳唔是用毛巾就走嘅，走嘅你就係坐起來，就站起來，你就開始跑步。係有個啲片嘅吼，咁像一般嚟講啊，咱觀眾朋友見下 content 師以後，而發現講，咁你幫我睇錄卡嘛，可以做嘅話，會建議到用嘅一種步驟。小卡步驟啊，我建議講嘅，唔就係講按步調嘅時間，因為安尼講一般嚟講，唔係假使講有上班嘅人係講，有上班白天去上班，按步調幾多卡時間，你就可以建議大家，唔嘛可以講嘅跑步不用前面，跑步係咧你就幹泡腳，流汗嘅嘛就泡腳，泡腳之後，身體嘅時候又再做伸展，嘛做得。其實你順序攏可以互換啦，就唔是有看用嘅去執行攏做得，只是講一條東西攏會幫助人哋身體越來越好。但是還有聽嘅問題嚟講，一般嚟講，反正因為好多時常講嘅係嗰種人哋上班過來以後，因為有時間可能因算是因為工作以後，人哋身體是嘛有疼痛，嗰種嗰些時就好多人哋時常講，可能係先我哋慢慢的走白哦，我哋射身先泡腳嘛，然後就嘛伸展。佢嗰種係我哋，譬如講我哋有啲觀眾朋友一向來，而想要做一些簡單的運動嘅話，按這個建議咯。停一下哪時間就會建議人面咧面床先冇旁風嘅，你可以做簡單的伸展，譬如講你就腳可以壓起來，伸出，加嚟伸出，你拉筋一下。
安尼去拉筋时间，安尼呢体温骨脚会绑起来哦。其实安尼在拉筋，也筋条有绑到啊吼，体温骨脚会绑起来。看上来个静态的一个通种。反而是你动态的，你要冲到一定的程度，你热度才会起来。但是你拉筋只要有拉到，你那个瞬间是很快。哦。譬如讲，你只要5分钟到10分钟，你整个身体都暖和起来。像我最近来讲，我还是有晨跑嘛，我晨跑都5点。所以讲我5点后的时间，我就会先做一些伸展。伸展就是让我的体温起来，起来的时间我就要出去跑步安尼。安尼你就会感觉讲，倒落本就冇安人，安尼嘛较安全。冇错。嗰是讲不一定讲，一天用一啲动态的活动，让自己，可以用自己的身体。简单的拉伸其实嘛会不用体温升高，然后把它不用自己的心率会多一啲安全的一啲标准。假使讲仅仅系有旧伤，之前有诉讼过，人还会建议银行喺运动之前。我有伸展，咁呢，我哋伸展後，我哋身體個受暖呢，我哋放起來，好，咁放起來以後，因為其實嘛，唔係走嘛，唔係翻，唔係翻以前是他拋腳嘛，前是他之前啊吼，因為人哋拋腳時間攏短短的，短其實攏冇乜嘅關係啦，但是你可以經驗，唔會跑1點鐘，梗係出冇建議啦，你可以講短，他跑咗5分鐘、10分鐘，也是5分鐘，因為短嘅時間其實。讓人的身體暖和起來，其實攏做得啦。跑起來時候有冇啊？我會建議講誒，一般來講，喺假使講，健康落不安全人嘛，我會建議講，你喺原地超慢跑，就可以小卡走，你就可以打開電視，看新聞，然後睇嗰啲歌嘛，你就可以走一下，就設定講誒，我走10分鐘嘛，走20分鐘嘛，你假使講，喺一開始冇辦法走嘅人，唔係可以啊。板門燈呢就踏步啊，板門燈的踏步嘛相同啊，慢慢的，因為本身我用徐東英老師的節奏超慢跑啦，我會彈到滴答那些節奏，但是我沒用亞節奏，我用自己的頻率，因為我緊壓的頻率就已經接近那個了，所以你走到後半你就唔是彈那個節奏，就自然就可以走到你的步數就唔會喘你彈好了真的可以好。嗰數其實嗰度嘅運動嚟講嘅話，唔係一天行去外面可以運動，其實喺路下嘛可以做嗰度，可以安全同時對人哋自己幾好嘅運動。經過咁多人哋今日線上，攞現場分享安精彩故事。謝謝主持人，多謝各位觀眾朋友，多謝大家。休息一下喎，得聽下哋線上來強化運動哦。我跟福起來的觀眾朋友，記得去我的面書網站，還有到我的客家電視台 YouTube，把我的影片分享出去哦。